为了配合日本朝日电视台的灵异节目拍摄，鬼话小组再次回到现场。没想到我们送给林小弟弟的饮料罐竟然意外的在楼下发现。意外出现的饮料罐是否就是我们送给林小弟弟的呢？其实鬼话外景队屡次经历比这个更强烈的灵动力量，但对日本朋友而言仍是相当的不可思议。我们决定再次上楼检查，以确定这样的灵动显现是真实而且存在的。各位观众，你是否觉得不可置信呢？在国际友人的见证下，我们的确拍摄到地上已被打开的矿泉水，至于先前有甜味的饮料竟然也不在现场了。原本立着的神主牌位现在平躺在地上，原本未开封的矿泉水也倒在一旁，环顾周围唯独缺少了饮料罐，是林小弟弟把它喝完然后丢在楼下的吗？这次因为拍摄主要是以日方为主，所以呢里面有很多的画面呢，我们只有把最好的机位跟正面的镜头留给日本的朋友，让他们能够拍，我们就要用侧面做一些取景的动作花絮。可是呢我好像看日本那几个都没有站在镜头前面嘛。真的是这样，因为到了现场日本的一个老师还有三个 reporter 三个影星过来，那其中一个还不错，会跟着灵媒那个老师一起走，另外两个全程他都几乎在摄影机的后面，已经吓得不知所措了。都那我们还没到现场，他们在车上聊天很高兴啊，讲话很高兴，笑得叽叽呱呱的。到了现场，就是嘴巴张开了，就走路又慢，又不敢走了。就等于是好像现场已经变成不存在了，没有拍到他们两个人的影像这样。我们常常讲说是那个艺人啊要有经验，有经验了以后呢，才会在镜头前面做出足够的表情。这个他们呢，反而是到了镜头前面只有一号表情，真的。不好意思，是不好意思，没关系，反正又不是你的朋友，对不对？无所谓。好了，他们一直躲在机器后面，但是我没有看到那个地方是不是真的就。跟小饼艾米他们突然想到了一样，因为没有带糖果去，所以呢造成了那些小孩子的一些不高兴。其实是啊，因为一开始我们在楼下的时候，他其实事实上就已经在楼上，那我们也看到他就是在阳台边在看我们，然后后来上去的时候可能第一个人太多，所以他们到那个楼上去的时候，其实他有吓到，他说哦一直往上走，就小朋友吓到，对对对，他有关门，他有关门的动作。对，我们在楼下不是这样晃了一声吗？对。另外，我看到日本那个老师，好像他看到的东西，不像是我们台湾节目一样，纯粹是用口述的，他用画图的。对，他会把所看到的东西把它画。比如说，我们到那个小朋友的地方去，他有看到一个小朋友，那就手趴着栏杆，因为可能个子比较，趴在阳台上，然后头这样看着看，再看我们，就是这样。嗯，然后就把整个。他的图像画出来这样子，然后过不了多久，他说：“哎，小朋友跑到那边去了。”他还看到他在移动。那过没多久，东西都掉下来了。人家要糖果吃了这样子。哇，像这样的老师，灵学老师的地位，日本人又是如何来看待这样的灵学老师？对，为什么会说是灵媒者呢？不一样的称呼，他是讲法不一样。那其实我们也是都叫做先生，都是老师。那。因为日本的灵学老师有些也是会骗人的，也有，就是程度不一样，对，层次不齐。那也当然比较高的，真的也会受到很大的尊敬。可是其实在这边呢，我发现到日本的灵媒者灵学老师跟台湾灵学老师有很大的不同，就是我发现日本的灵媒者，如果真的就像那个我们影片中那个老师的话，他们大部分都是用感觉的，就是我感觉那边好像有什么，好像不是真的亲眼感啊意念。对，他们不是亲眼看到，他可以描述说啊眼睛长什么样子，然后可能缺了一个嘴巴。或什么的，对，他只是说我感觉那边有一个人，或者我感觉那边一堆人要冲出来。可是我们台湾的老师是有真的有阴阳眼的，是看得到，说我觉得是一个男的，然后站在哪边怎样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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而且我觉得蛮大的，而且我觉得老就是我们老师啊，他好像可以保护自己，让他不要去受到现场那个空间的记忆，比如说火热，或者说哦很冷这样子。可是日本的老师，对日本老师他们会好烫好烫，哇好冰好冰这样。他们就亲身去体验那样的感觉。以亲身的这样来讲，我们。薛老师是视力是正常1.2，
那日本的灵气老师大概近视600度、700度那样，看起来比较模糊那种感觉。还记得火烧医院10条人命的故事吗？强烈的轮椅灵动震折住每位现场观众。这次我们将带领日本朋友亲自去感受。大概在半年前，这边发生一个大火。那大火当时哈，8个死亡确定了。而且我要跟大家讲一个重点是，这家医院它是小医院，它被一家大医院所并购住了。然后这个小医院呢，就是大医院里面它有些重症病患，或者说是老人病患，会住到这个地方。这个地方在当地，我们去问，被当地人称为是人死医院。病床上发出的呻吟声，床底下的拖鞋走动声，火烧医院的鬼魅之说不胫而走。超胆观众即将以轮椅进行更惊人的灵学实验，请各位屏息以待。不对劲啊！画面不可以。怎样？在模糊，你没看到吗？在模糊，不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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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不起，不要干扰，不要干扰，不好意思，不要这样子。有人在，不要这样子，快点，小强！哎，等一下，对不起。怎么了？赶快上去！不对劲，啊，画面不可以。现在就请各位观众睁大眼睛盯住电视，看看这个轮椅究竟是怎么自己进入房间的。对不起，不要干扰，不要干扰，不好意思，不要这样子。有人在。现在我们把速度放慢，再看一次。这是你们在台湾的最后一个晚上吗？那我们一定会让你们有一个很特别的一个经验哦，是非常非常比昨天还要特别的经验。哎，気をつけてください。进去好好的那个感应一下。頑張ってください。OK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现在他们已经要正式呢上到这个我们的这个医院上面去了。对。不过我们在这里还是要请到我们谢老师。因为其实呢，现在那个日本的朋友呢，他们现在往2楼那个方向移动的时候呢，我们还是一样有些问题要问一下我们谢老师，就是当初呢，其实我们啊，我们先走进一边走一边问谢老师一些问题嘛。因为谢老师当初呢，其实在1有8条人命啊，就在这里往生。对。其实我们都还有那个名单，但不知道各位老师现在那些亡人还有存在这里，还看得到吗？还在这边吗？确定吗？其实他们没有跟家人带走吗？超度什么的？因为他们往生的时候啊，他尸体是在这个地方，所以他有一条灵会在停留在这边。那加上3魂7魄其中一条灵，对，是。火烧医院的夺命惨案早就变成当地人耳熟能详的灵异传闻，特殊的磁场一开始就让日本的灵学老师吃不消。日本外警队不断以照相机拍摄，希望可以得到灵异画面。他们究竟会感应到何种不同以往的惊悚经验呢？请各位观众睁大眼睛，随着外警队的脚步，仔细观察空间中任何可能窜出的身影。也许是空间中异常的灵动，日本灵学老师表情显得更为痛苦了。他是否是感受到了当年被大火摧残重病患者亡灵的痛苦呢？病院だから何の人も亡くなったりしたんだろうけども、
四楼发现的轮椅正是超凡任务中曾自行移动的轮椅。当时灵动之大，不但造成全台热烈讨论的灵异话题，日本朋友也认为不可置信，这也是他们前去探索的主要目的。当地灵界朋友似乎也成全了他们的要求，状况很快地发生了。